因为我们今天谈健康嘛，好，那你们觉得健康重不重要？很重要，很重要嘛，哈，但是没有它就没有了。健康是一嘛，好，那后面有再多的零，没有这个一都没有用。是的，那我们其实啊，我们常讲说演讲越短越好，哈，那我们来看看今天的题目为什么会这样设？为什么他们是说从内在谈健康？你们觉得说内在跟健康有关吗？有关哦，吼，好，很好，真的非常感动哦，我非常喜欢今天晚上的氛围，因为我一直讲说我是分享，它绝对不是一个演讲，好，那所以呢，通常啊，如果听演讲超过10分钟，就跑掉了，但是呢，当你愿意跟我互动的时候，你会留出一些东西，这个就是你的，就像嫁女儿一样，有没有？这个水洒出去的，我收不回来。那然后呢，你听到一句话，它可能是我10几年的经验了，我不敢跟你讲说背后啊是字字血泪的，但是当我把它写下来的时候，那一句话它绝对是重要的，好，所以你们觉得说内在跟健康它的关联在哪里？关联对，对，为什么会内在跟健康有关？就心情不好的时候，身体会影响到心心所以压力呀，跟身体有关系的。当我们有压力的时候，我是素人哦，所以很多的字我不太会写。但是我后来在分享的过程当中，我发现其实大家现在都不会写字。对，所以大家都是素人，对不对？现在大家会认字，但是他会认什么？认同音字，但是他不会认真正的字。我儿子打电脑的速度跟我讲话一样快，但是呢，他常常写错字，他叫他写字就很困难。好，我们谈谈说为什么内在跟健康有关系。我们说健康很重要嘛，但内在好，当内在的情绪不好的时候，我们会产生压力，那压力就造成疾病嘛。好，这个就观点上好，很好。那所以呢，我们如果说今天晚上我们花一点点时间，能够让我们去化这个所谓的压力源，好不好？好。你知道你的压力来自于哪里吗？有时候不是那么的明显。只是知道，也不见得是。我跟你讲哦，我通常上了台之后，我就不是我的了哈，我就会不是原来的我，所以我的讲话有时候很跳。那所以呢，晚上2个半小时，我在这个地方属于有讲话的那一个人。好，因为我没有准备。好，然后每天在做这个动作，所以我没有办法准备，我脑袋随时是空的，但是随时它是直接的。所以啊，好，当我们有一个压力的时候，我们产生疾病。那所以在座的每一个人都是健康的吗？对。不确定，对不对？那有一个是确定的，有一个确定，有一个健康的。很确定，有点很确定，对，那是好事。亚健康，这个你们同意吗？同意嘛？这个绝对就是每个人都是这个状态。什么叫做有病？可能你长时间现在正在服药，我们或许就说它是一个疾病。但是我跟各位报告，在2012年的今天，包括癌症都会被治疗。你们同意吗？可以。现在是延寿的哦，现在很轻就活超过100岁哦，因为现在的器官已经可以被种出来了。目前的科技啊，已经种出那种会跳动的细胞，所以代表不久的将来，农场里面它不是在种高丽菜、种地瓜，它是种什么？器官。好不舒服的感觉。好不舒服。很久以前那个耳朵是种在老鼠的背上啊，对，有，这个我看过。那最新的种在哪里？种在手上啊，这个相片也出来了。所以用你身体上的任何一个地方的一个单一的细胞，具有干细胞的这种所谓的特化之后，它是可能的。所以农场不再像以前种菜、养鸡、养鸭，它是种器官。但是电影上它演出了什么？演出的就是说，它可能种许多人对不对？它先是这样子，但是人有道德的问题嘛，所以它可能进化到什么？就是可能种2个肺就看2个肺在那边闪，看那个心脏在那边跳，看那个肾脏那边，你想想看那个画面好，
健康很重要，对不对？我们从亚健康进入到所谓的生病，进入到生病，这个是一条很长还是很短的？也不一定，对不对？对，好，不一定，对不对？哇，这个其实2个小时讲不完，主要是讲这一条路。就讲就讲不完但是呢，没有关系，我的特质就是一定让你们带个东西回家。所以我们来厘清一些东西。当我从健康然后进入到亚健康，为什么？这一个比较好厘清，因为我有压力，而这个源头我可能知道，但是我可能不知道。但是呢，当我在亚健康的时候，我就会跟它产生更近的连接。那然后呢，就像我们刚才的回应，健康是1了，那后面的0，如果没有的时候，就跟你一点关系都没有，就跟你一点关系都没有。那所以呢，我们说2012年之后，我们是不太容易生病，甚至于死亡。但是呢，我们如果都在亚健康，我们生活上会产生许多的不便。我可能睡不着，我可能肩颈僵硬，我可能胸闷，我可能腰酸，然后可能这个脚会痛。但是这个去医院去检查的时候，它可能还不是疾病，但是让我的生活产生一些不舒服。那今天这一堂讲座他来分享的是，你不需要经由专业人士，然后呢，你可以取得一个自我健康管理，然后自我疗愈的方法。那然后呢，去化你的压力源。那然后呢，生命我们常讲说，当下即便可以重写生命蓝图。所以晚上的时间真的很重要哦，很重要哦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回来，如果是亚健康，如果是压力源，我想要提一个观念：为什么会有所谓的压力源？你的压力发生在什么地方？刚才我们已经问过了，你可能知道，可能不知道，对不对？那没有关系，我们来做一个市场调查。好，我们每一个人现在用30秒的时间，我们想一下，我的压力源来自于哪里，好不好？来，我们从我们这个最年轻的开始，因为你以后使用到这个工具的时间最长，所以你们先回答。课业、功课，对不对？好，旁边看起来是妈妈，对不对？对。请问？就是照顾小孩，还有家人。对，家人。好，还有吗？还有。可能有时候会经济上面也会烦恼一下。好，来。我也是小孩。好，多一票。好，还有吗？事业，好，其实在这个地方，一样，来。事业，好。我也是事业。好，来，我们全包。下一票是不是？好，来。功课都有。小孩的。小孩。来，换你的，跟上。这是那个家人。对，跟事业。我是物质跟家人。物质跟家人，好。所以你看其实每一个人都在概率的领域里面。所以这个地方我想要谈什么？谈我们的压力源其实来自于6个地方。那物质、家人，家人的事我们就把它称之为亲密关系。还是亲子？这你们同意吗？物质，然后刚才那边有健康。因为你们都在亚健康，所以你们没有一个人提健康。但是如果今天有个人是在不健康的时候，可以嘛？合理。好。亲子、亲密、物质、健康，然后呢，这个会发生一个我们把它称之为原生家庭。原生家庭，1、2、3、4，还有一个功课发生的地方事实上它会有一个我们讲的叫做同侪。同侪就是朋友。
同事。所以啊，大概我们都不脱离这6大领域，画长一点啊，然后呢，这是谁？对，很好，这就是我。我的生命里面，在我的健康、物质、亲密、亲子、原生以及同财的这几大领域，我都会产生所有的压力。你可能知道，但是你可能不知道。那通常，请问啊，你在功课、在同学的这个地方，你怎么去解决这个问题？顺其自然。顺其自然。好。这个叫什么？你知道吗？难怪你最年轻哦。这个叫做神性。神性，哎，不容易耶。我跟你讲哦，确实顺其自然的背后还有很重要的信念哦。事实上，我们最近在谈啊，这个信念它是一把金钥匙。要不要获得这个钥匙？谢谢。好哦，你最大声的一下，你要记住哦，我随时会回来说那把钥匙是什么。好。我通常我上课比较不会让你们睡着。这把钥匙叫做，我写这边的哈，我写这边好。要我帮你擦黑板。我等一下会擦。接受。那把钥匙叫做接受。你能够顺其自然的时候，代表说你接受外面。但是呢，我们今天谈这个地方呢，那个接受它不会在外面发生。请问它在哪里发生？内在。很好。接受内在的谁？内在的自己。当你懂得接受你自己的时候，事实上你就不会去抗拒外面。很简单的一个过程，很简单的一个逻辑，但是这个疗愈已经发生。你们有感觉到吗？你们真的把心静下来，去感觉现在的这个能量，它是充满着我们讲那个爱，充满着感动。你真的把心静下来，你可以感觉到我讲的这个东西。因为事实上我们在身体的这个领域啊，我们大概是这个能量我们相当的清楚，什么时候转变的我知道，我完全的知道。所以这个时候这个能量还没改变，为什么？因为第一道的光下来。